开了2个多小时。对我们这刹车还是有点重的，第一台刹车还是比较纯赛车的机械刹车。开2个小时还有点低了。不过好在昨天休息得很好，今天一直在睡觉，所以状态还是不错的。场上的事故非常多，一直有各种各样的这个救援，然后撞车，然后坏车。今天还发生了一个挺经典的，在那个独立洞下去之后，突然的双黄旗加 Co60， 就是限速到60，然后一台 GT3 就在我前面，我是完全冲到了空间上，避免了一次碰撞，但是蛮惊险的。OK， 下班。别下班啊！这一棒下班，歇会儿，这一棒下班，短暂的歇息一会儿。哦，有5个小时到离天亮差不多时间。对，可以睡2小时，可以睡3个小时。对，可以睡一会儿。还 OK 啊 ，OK， 我操，就是突然出现了一个狐狸洞，一下坡跟着 GT3下去，然后突然双黄旗加 Co60， 就是200多、220，然后一脚急刹重刹，然后躲，那个 GT3 也是一脚重刹，然后躲到了草里，踩着路肩上去了。我操！